好，主播各位观众，带你关心最新的娱乐资讯。48岁女星蔡淑臻今天下午是出席了医美品牌的记者会，不过大家就很关心她，其实3年前就在专访的访问当中提到了，其实虽然之前已经冻过卵，但是近年有想解除冷冻的念头。今天她也被问到这个问题，我们来听一段稍作访问。我就忘记这件事情了，你又提醒我。都还记得。哦，好，我每次想到这里我就不想了。我其实真的很犹豫，我到底不应该。对，我还在犹豫哎。哦，所以还没有任何行动。对对对。好，其实可以听到呢，蔡淑臻她是谈到了自己都快忘记这件事了，不过想到到底要不要解除冷冻卵子的时候，总是会觉得特别的犹豫。她也被记者问到说，知不知道目前台湾要使用卵子的规定，其实是要夫妻，也就是在婚姻状态内才能使用的。她只说之后如果有需要用到的话，会再去了解相关的法令。以上为你掌握到的现场最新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